朋友们，大家好啊！今天已经是来湖北青阳钓鱼第243天了啊。我们今天吃完饭这场钓位，昨天是打了窝的。这个是我们昨天吃的烟熏鱼，还剩一点继续吃。这个是我们昨天搞的烟熏鱼啊，呵呵，全是白鲢。这锅里面是我们昨天吃剩下的火锅鱼，可以继续吃。那个番茄啊、豆芽再煮进去啊，赶紧拆叶。 一边煮一边吃，这味道肯定很nice的。我们早上就随便吃一点啊。这里面是这个泡面，嘿嘿，搁点这个火锅汤，把这个泡面泡一下，随便整一点上价位。这里面还有鱼肉了啊，好肥啊！这鱼肉看着，白鲢，昨天晚上。 可以火锅鱼肉更入味，已经入味了。昨天打了个玉螺，吃完我们还是去钓这个鲤鱼，好久没钓鲤鱼了，看今天怎么样。今天渔夫都给它捞上了啊，必须要装条鱼回来。这个位置昨天打的窝。 今天早上刚起床的时候又来续了一点啊。我们今天还是用这只10米的威克斯啊，钓深一点。给它挑一口鼓麦里面玉米直接开干啊。这个水深差不多在10米深，走起来！哎呀，好大的风啊！跑啊！ 走起来 ，OK。前段时间抽鲢用太累了啊，今天来手下钓洋红鱼，看下回。刚刚风太大了啊，我们还是先回来把我们这个烟熏鱼给它熏一下。 待会儿下午一点喘口气再干。现在这会儿也没烤，去找了一点不及柚子的柚子树枝啊，这个熏出来，虽然没有多少这个果肉，味道还是不酸。这就是当地村民种植失败，这是剩下的生果树枝。 用这个熏出来的鱼肉就香了喽，比松柏树枝更好。就是普通。今天下午鱼溪回到刚刚位置失手，还不如花点时间来开辟2个新钓位，磨刀不误。这里也是一个湾，很多障碍物，然后这里它对风啊。 这个季节要开始找这种背风向阳的地方了，就在这个小花间这里。这个花间钓不了，太深了。靠近这湾里面一点，有个7、8米。就在这个位置，给它做窝，来一包鼓麦。 再给它搞个玉米下去啊，差不多了。这个位置啊，左边也是好多树桩，入档区。这里水深也有7米多，再给它打一点窝下去。 只有把希望放在明天了，各位大哥啊！明天早点来，好好钓钓。